望雨界有哪种情况可以开源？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我们看新寺的开源情况有四段：向人说正果等法相，欲说他事，而勿说正果等事，嬉笑说虽不犯众，而犯轻罪，已非言说之以鬼故也。狂乱坏心，你如果是跟人家解释什么是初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的法相，什么是念佛三昧，你在解释法相，没有说你自己正德，这个是不犯。你本来要说其他的事情，但是误说了正果，那是一时的口误，你没有欺狂之心，不犯。细笑说，你是开玩笑的，虽然不犯众，但是他犯轻罪，这叫戏论，因为他不是正常的说法仪轨。最后一个狂乱坏心，当然不犯。开源情况，我们再增加一个。诸位，你看偶义大师的五戒相经兼要，偶祖提到一个方便妄语，我们解释一下。小妄语戒有两种情况是开源的，第一个，为了救拔众生的命难，比方说你到一个树林去，看到一个野鹿跑过来往东边去了，后面有一个猎人拿了刀剑要去追这个野鹿，他问你说，喂，你有没有看到小鹿呢？你说有，他往西边走了。你只是一个错误的方向，虽然是妄语，但是这时因为牵涉到一个众生的命难，这个小妄语不但没有过失，菩萨生诸功德还有功德，这是第一个条件，有牵涉到众生的命难。第二个，牵涉到众生的慧命，你直接跟他讲，他可能就退失对三宝的信心，破坏他的善根太重了，所以菩萨可以善巧方便，暂时的隐藏事实，而宣说对他有欢喜生善破恶入理增上的话，为了救他的慧命，可以。所以小妄语的开源有两种情况，第一个，救他的色身，第二个，救他的法身，可以开源。但是大妄语任何情况都没有开源，你不能说我讲我是出果，对他会启发信心，不可以，因为这个影响太大了，后患无穷。有一种情况例外，你要走的时候可以，临命终的时候可以。你看智者大师临终时，有人说，智者大师，您老人家一生为人家叛教，您老人家的阶位是什么？他就讲出他的本地风光五品官行位，说完就走。现在的人讲自己的果证，讲完也不走，这个就大妄语了。所以临终时讲，你不能说喂，祖师犯大妄语，不能这样讲。他临终之前讲是可以的，他讲完马上就走，所以他不会造成个人崇拜，因为他讲，他要让后世知道他说的法是正确的，因为他是有果证的，他的着眼点也是在护这个法。但他人走了，所以你就没有个人崇拜的问题。